为什么打呼噜的人不会吵醒自己呢？睡眠医学杂志上一项研究数据令人震惊，深度睡眠时大脑对80分贝噪音，相当于吸尘器声音的反应，与清醒状态相比，脑电波浮动降低了60%以上，这直接颠覆了我们对睡眠中听觉感知的认知。原来深度睡眠时大脑会主动开启静音模式。神经科学专家指出，丘脑是大脑的声音守门人，它更像是一位精明的管家，会筛选哪些声音值得传入大脑皮质。重复性无威胁的声音，比如说呼噜声呢，会被当作背景音过滤掉。这解释了为什么我们不会被自己的呼噜声吵醒，大脑已经将其判定为了无害噪音。但不要羡慕这种超能力，其实长期打呼噜者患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风险比常人高出3.7倍，这是有科学依据的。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会导致睡眠中呼吸暂停，引发缺氧、睡眠周期紊乱，甚至增加高血压、心脑血管疾病风险。想象一下，你每夜都在经历无数次的窒息，却浑然不知。杭州的张先生45岁，因为长期打呼噜未重视，某天凌晨突发脑梗，险些丧命。医生诊断睡眠呼吸暂停导致缺氧，诱发血管病变，这不是危言耸听，而是正在发生的现实。对此你怎么看？